你自己找死能不能别害别人？现在的车是越来越快了，尤其是新能源车，20多万随随便便都能找出来两三秒加速的。如果说想测试自己的车极限加速是多少，咱去赛道不行吗？非得搁市区里边使劲飙车，你害己的同时，你还害了别人呢。现在马路杀手太多了，兄弟们，仗着自己的车便宜又快，只要在大街上看到一些个豪车，上去就崩人家。相对比车身的安全，咱们更应该关注道路安全。你以为你开得快会很帅吗？不要以为副驾驶你做个好兄弟，或者能让你红温的人，你就展示上你的车技了，真把自己当成赛车手了。道路千万条，安全第一条，行车不规范，亲人两行泪啊。就我这种边角料，我自己的行驶里程早就超过10万公里了，就连我这种低素质没啥文化的人在大街上也不会这么开车。我希望大家如果说想开快车，一定要找个封闭场所或者下个赛道，相对比命来讲，下赛道才几个小时。现在10几20万跑得快的新能源电车有很多，车身安全没有太差的，但是大部分性能跟上来了，刹车它跟不上啊。之前刷到过很多小米舒淇在市区疯狂飙车，这跟车没关系。看看雷总，人家考赛车执照，人家是真正去赛道里边去测试，去体验酣畅淋漓的感觉。如果说你连赛车是什么都不懂，你自己上懂事地看看 CTCC， 普及一下对赛车的知识。哪有说赛车能在大街上公路上面开的？咱们一定要遵纪守法，不要拿自己和别人的生命去开玩笑。对于年轻的小伙子来讲，你不屑一顾，甚至感觉我说的话都在放屁。但是我真希望能看到这条视频的宝贝儿，每次驾驶汽车的时候都能安全回到家。祝大家身体健康越来越好。无论是油车还是电车，快可能会满足你的情绪价值，但是一定不要忘了，快的同时一定要注重安全。10几20万在懂车帝就能买到顶级赛车同款，独家 TCR 赛车内容以及原型车信息尽在懂车帝。单车40多张实拍图，带你看原型车到赛车的华丽变身，更有抽奖活动送你 CTCC 观赛门票及周边好礼，快来看看吧。